哎呀，干啥？我打药呢，别闹啊！我干，好好，你想干嘛呀？让不让打药了还？神经病啊！哎呦我操！哎，我打药呢，你给我丢装备，平时要的时候你怎么不给啊？起开，你别玩去啊，烦人！起开啊，一边玩去啊，烦人！哎呀，烦死了！哎呀，起来！终于走了，闹够了。小何，你上哪去了？表哥，表哥，那个啥，我在后面呢。后面咋了？你回头看看，你看看，你又交新女朋友了？你看到啥直接和我说。哎，大哥，我屌，好不好？你咋不踢我？后面有人啊？干什么呢你？不是啊，我刚才丢东西，你不明白我的暗示吗？我明白个锤子啊！我明白，我怎么知道你丢药什么意思啊？开心一笑最重要，我是天成，点个关注吧。